大家好，这里是星光大赏，欢迎收看本期视频。爱美之心人人有之，随着时代的发展，技术的成熟，有很多女生为了能够变得更加好看，选择去进行整容。其实不仅普通女生会这么做，明星一样有容貌焦虑，会选择去整容。但整容无可避免的会对脸部有一定损伤，年轻时尚且看不出什么，可随着时间的流逝，整容所带来的问题就逐渐暴露在脸上。整容与不整容到底有什么区别？或许我们可以从一些老去的女星的颜值对比上得到答案。我们先来看两组老去的女星对比。一，黄夏慧 vs 吴彦姝。黄夏慧1933年出生于香港，原名叫黄慧莲。她是一个幸运的女子，出生于家境殷实的家庭，从小长得美貌如花，在亲朋好友的夸奖声中长大。不仅如此，她会唱歌会跳舞，良好的教育之下使得她弹得一手好钢琴，可谓是天生的明星。她18岁时跟当时红到发紫的粤语片小生林娇谈了恋爱，俊男美女任谁都觉得般配，但不久她劈腿恋上了赌王挚友胡百泉，并未大她23岁，已有家室的胡百泉生了4子2女。而她与胡百泉非婚生了6个孩子，也没有拿到名分，还处处被原配打压。年老色衰之际，她想到了借助医美来延长花期，以达到不失宠的目的。但是很可惜，整完后并不是她想象中的样子，眼看着效果不好，她又花了重金做了修复，结果越修越崩，最后就变成了大家在媒体镜头里看到的那张被称为玄冥二老之一的脸。回顾她的美貌凋零史，会发现整容真的是一件高风险的事。她年轻的时候是一等一的大美人，老了整容失败，直接变得面目可怖了。而同样是30后美人，吴彦姝则是优雅老去的典范。吴彦姝1938年出生于广东广州一个书香门第，丰润的家庭条件和良好的家庭教育让吴彦姝从小就知书达理，举手投足间自带一份优雅。20来岁时，她出落得亭亭玉立，加上有一份对于艺术的热爱，她考进了山西话剧院，开始了自己长达60多年的艺术生涯。她真正被观众熟悉已经在演奶奶了，尽管那时候她已经70多岁了，但美人在骨不在皮，她依旧眉目端庄，身材匀称，浑身上下的那股优雅劲儿被观众喜欢并且羡慕着。如果老了会像她一样气质出尘，从容淡定，想必老去也并不是一件可怕的事情。二，邵音音 vs 黄梅莹。年轻时的邵音音是标准的瓜子脸，柳叶眉，大眼睛，五官放在一起更是美艳动人。本该戏路坦荡的她，因美莲度一句中国娃娃惨遭封杀。再则她陪朋友整容，自己也参与其中，硅胶打在下巴上，不料硅胶却意外破损，最后导致脸部变形，也是令人唏嘘。因极度扭曲的脸，邵音音与黄夏慧被戏称为玄冥二老。即便是毁容，她对演戏的热爱却还在坚持着，《饥饿艺术家》等剧中都有她优秀的表现，她也证明了艺术家真正的价值。她穿着打扮优雅端庄，更是用演技征服了观众，获得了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女配角，赢得了半辈子没有得到的荣光，如今被称为鬼后。同样的年纪，黄梅莹也是值得尊敬的德艺双馨的老艺术家，现在看她几乎看不出年龄，眼神饱含着坚定与鲜活，一头短发，穿着简约，依然保持着高贵典雅的气质。黄梅莹是典型的上海女人，浑身透着高贵典雅。1990年电影《渴望》中的王亚茹一角让她大火，彼时的她已经40岁了，和吴彦姝一样属于大器晚成的女星。如今70多岁的黄梅莹状态还是不错的，看上去就像50多岁，脸上几乎没有整容的痕迹。她还喜欢穿一些鲜艳色的衣服，尤其是复古条，更显气色。看到她就瞬间明白，老并不可怕，关键是你决定要如何老去。相比于整容，自然老去更美。那么整容过度到底有什么后遗症呢？整容过度后遗症一，脸部僵硬。代表女星郑玉玲、刘晓庆。年轻时的郑玉玲是港圈极具代表性的女星，拍摄电视剧成名，巅峰期开始从影，加上又在主持界身有建树，至90年代百花齐放的时候，她就已经坐稳了大姐大的位置。尽管每次外界统计港圈女神时总是会忽略郑玉玲的名字，但她的魅力却是公认的，
尤其是168公分的身高，优越的比例让他的一双大长腿十分醒目。但可惜的是，因为被渣男吕方伤得太深，对外貌越来越不自信的郑玉玲也开始随大流去做医美整形，很快就把五官整坏了，越坏越整，越整越坏。尤其是近十年来，郑玉玲的脸真是越变越惊悚。现在64岁的她已经跟年轻时完全判若两人，要不是一直活跃在荧屏前，真的很难让人相信这是老去的郑玉玲。更重要的是，郑玉玲的脸除了歪得明显外，也越来越僵了。跟其他人合影时，明明是在微笑，却总感觉她很用力，完全就是硬扯着嘴角做表情似的。而与郑玉玲一样，年轻时的刘晓庆也是家喻户晓的大明星，相比较郑玉玲在港圈的名气，在内地发展的刘晓庆绝对不遑多让。刘晓庆属于典型的东方美人式长相，年轻时虽然有点婴儿肥，但看起来更能凸显可爱憨态的气质，而且胶原蛋白充足带来的好处是相当耐老，只不过在耐老终究只是一时的，上了年纪之后的刘晓庆显然就没办法接受自己迅速变老的事实。在这基础上开始医美保养的她，也走上了一条不归路。早些年刚拉完皮的刘晓庆在出席活动时被镜头捕捉到了生图，整张脸除了僵硬之外，更好似贴了一层面膜，给人一种很怪异的感觉。为了让自己的照片看起来更自然些，如今69岁的刘晓庆每次晒照都会对图片进行修饰，但即使这样也依然掩盖不了她整容过度的事实。整容过度后遗症二：面相刻薄。代表女星关之琳、蔡明，湘江第一美人关之琳年轻时有多么漂亮，相信不需要任何人过多介绍了。关之琳年轻时的美貌有多绝，号称全香港男人梦中情人的她，不仅迷倒了包括张学友、张国荣、刘德华、成龙在内的一众大牌男星，就连同样以美貌出名的女明星们，在她面前都自愧不如。总之，关之琳的美貌几乎抵得上这世间任何美好的形容词，只可惜关之琳同样也是一位不珍惜自己美貌的女星，自从开始整容之后变化越来越大。而且关之琳本身就是偏清冷的长相，年轻时美得让人觉得有距离，整容之后也会因为脸蛋太过僵硬，导致整体显得越来越刻薄。娱乐圈里一直流传着一个说法，那就是所有女明星的归属最终都会是蔡明。之所以这么说，主要有两个原因。一个原因是蔡明的五官足够端正，年轻时的他五官拆分开来始终都会处于平均值，简单点说，从他脸上你能看到其他女明星的影子。至于另一个原因，则是因为上了年纪的蔡明对脸的处理方式几乎每一处都是按照整容脸的标准去做的，比如欧式双眼皮、小 V 脸、高鼻梁、苹果肌等。其次最重要的一点，则是在脸部滥用玻尿酸，在没办法完全吸收的情况下，这也容易让一众女星跟蔡明一样，整张脸看起来浮肿又生硬。另外蔡明跟关之琳一样，过度的整容让她整个人看起来显得非常刻薄，尽管已经做了微笑唇了，但就是改变不了第一印象。看完整容的后遗症后，让我们最后再看看两位自然老去的女星惠英红、钟楚红。惠英红是打女出身，年轻时的她整体就透出一股英姿飒爽的气质，只是同样因为下巴较短加上婴儿肥，年轻时的她颜值放在港圈算不上多么突出。但惠英红这种长相的优势就在于随着年纪的增长会让整个人显得更有味道，尤其是临近中年的时候，随着那种锋利气质的收缩反而新增了些许风情。而惠英红之所以能在演艺圈长红，她最大的优势就是没有随便动脸，这也让她本身越熟越美的长相优势凸显得淋漓尽致，即使在45岁高龄的状态下再度复出，发展也反而越来越顺。如今迈过60岁关口已经两年的惠英红仍然延续着自己在演艺圈的神话，现在的她虽然年纪越来越大，但整个人显得越来越从容，精神状态也越来越好。作为公认的港姐遗珠，钟楚红早在刚出道时就因美艳的外貌而引起轰动，被众人称作是香港玛丽莲梦露的她，同时也是香港影坛公认的性感女神。凭借着这份傲人的魅力，
钟楚红在香港演艺圈如鱼得水，短短11年的演艺生涯里，经典作品众多，《秋天的童话》里的李琦，《纵横四海》里的红豆，每一个角色都美得让人心醉。但可惜，她因为早早嫁人而退圈，导致之后多年时间里，很多观众一度感慨这是影坛几十年来最大的损失。好在退圈后的钟楚红并未让人失望过，从不进行医美并坦然面对自然衰老的她，这几十年来总是如一日般的美丽。在钟楚红的脸上，观众能看到皱纹的生长，也能看到皮肤的松弛，但偏偏就算这样，钟楚红在大家心中的美丽从不曾减去半分，似乎在她身上永远没有岁月的痕迹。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欢迎大家点赞订阅，在评论区告诉我你还想知道的明星，我们下期再会。